嘎走哎，你看，好漂亮哦！啊，牙齿黄黄的哈，抽烟喝酒吃槟榔嘛，哦，杂碎不行，渣男啊，不是杂碎。好，再来我们把我们的脸哈瘦一下哈，脸有点胖胖的，脸胖胖的哈，脸胖胖的，那我们就把脸胖胖弄一弄。化妆一下，哎呦，青春美的美少男哈，这个你都念给我听好了哈。这样会不会太白了一点？哦，我喜欢呢，因为我之前晒的有够黑哈。好的，那你直接判断就是这一支哈，9580哈。30岁啦，30岁这是阮囝啦，你拢5岁啊。我喜欢这种青春哈靓丽哈。再来就是你看不青春不靓丽的哈，我们还是青春靓丽，因为本色人的皮肤一白遮千丑嘛，女悦悦己者容。